我现在在湖南张家界，你们是不是被张家界森林公园这么多景点弄花了眼？那么这2期视频就告诉你该如何游玩森林公园。我现在在湖南张家界，前2天玩了天门山和宝峰湖，那么今明2天呢就玩张家界的核心景区国家森林公园，这里又叫做武陵源景区。其实，在外国人眼里呢，武陵源呢是比天门山要有名的。所以这边的外国游客也是非常之多。这边呢有一张地图，张家界市区呢是永定区，天门山就在永定区，然后这个彩色的部分呢就是武陵源区，而国家森林公园呢就在武陵源区的中心。武陵源也就是国家森林公园非常的大，它有东南西北中5个门。这里也是中国第1个国家级的森林公园，在1982年确定的。森林公园呢，至少需要安排2天的时间。一般第1天呢，可以玩山下景点，也就是金边溪还有黄石寨；第2天呢，可以玩山上景点，袁家界、杨家界和天子山。而景区的5个大门呢，其中东门和南门的游客呢，占到了80%，所以你们基本上来这个景区呢，从这2个门进就可以了。其中东门呢，是离武陵源的城区最近的，只有2-3公里，也是非常方便的。但是呢，我今天来到了南门，为什么呢？因为我准备第1天先玩黄石寨和金边溪这个部分。玩金边溪和黄石寨呢，是从南门走会比较方便的，它大概距离武陵源区呢有20公里，我刚刚打车过来花了20多分钟。当然你们也可以从武陵源城区的汽车站坐巴士过来，大概是10块钱吧。在这个南门的外面呢，有一个吴冠中的雕塑。那么为什么会有吴冠中的塑像呢？吴冠中是一个国画大师，在上个世纪呢，很多人还不知道张家界。吴冠中当时呢来到张家界之后呢，就发现了这里的美景，于是呢就向世人推广了这里，所以他为张家界的美景推广呢也做出了很大的贡献。如果没有他的话，张家界可能就没有现在那么有名。森林公园的门票呢是227元，4天有效，它包含了景区内的景交车，但是这个门票呢是不包含景区内的索道和电梯的。景区内呢有一个杨家界索道、天子山索道、黄石寨索道以及一个百龙天梯。那么这3索1梯呢，你们可以购买4次票238，也可以买无限次乘坐的298。那么也就是说，你玩森林公园至少需要400多到500多块钱。首次进入的时候呢，你们一定要记得是买的哪个门入内的票。比如说你买南门只能从南门进，你买东门只能从东门进。那么首次入内之后呢，你第2天、第3天再来的话呢，就不管从哪个门进都可以了。所以说这一点呢是非常需要注意的。我现在已经进来了，现在是中午的时间，南门呢没有什么人，可能大家都是一早就出发了。这边有张地图，我来解说一下。东门是在这里，武陵源的城区呢是在东门。今天呢我是打车从东门到的南门，从南门进去之后呢，我推荐你们先玩这个黄石寨，再玩金边溪。金边溪呢徒步是全长7.5公里，你可以走一半原路返回到南门出，再打车或者坐巴士返回武陵源城区，或者是你干脆直接走完这个7.5公里，再坐这个景区车从东门出，就不用打车了。然后明天的行程呢，我是准备从东门进，然后呢坐电梯上这个袁家界，然后到杨家界，最后到天子山，从天子山下索道回到东门。所以基本上森林公园2天的行程可以这么安排。森林公园这个景区确实是非常复杂的，我研究这个线路呢也是研究了2-3天才明白，所以我做这2期视频呢，希望对你们有所帮助。进来好像不能直接乘坐观光车，还要先走一段路。哇，这边好多猴子啊，你看这么多猴子，然后这个湖上还是仙气飘飘的。森林公园里面呢，主要就是看这种石英砂岩的峰林地貌，看到没有，一个一个的像柱子一样的。武陵源呢，在1992年就被列入了世界遗产。我现在走到了景区的大氧吧广场，这边视野非常的开阔呀。那么这个广场呢，也是一个分支点，往左边就是黄石寨，往右边呢就是金边溪。我们先去黄石寨，黄石寨呢，你可以坐这个观光车到索道站，也可以直接徒步上去。那我肯定是要坐观光车到索道站的。这边还写着不上黄石寨，枉到张家界。因为黄石寨这里呢是张家界森林公园最早开发的景区，景区的景交车就是这种公交车的样式啊，我还以为是大巴呢。它这个景区交通呢是包含在这个227的门票里面的，跟门票一样，也是在4天之内有效。几分钟就到了黄石寨的索道下站。黄石寨呢是这样玩的，坐索道上去之后呢，走一圈，再坐索道下来。你们看，现在中午过来，索道就没什么人了，是不是很明智？像这些都是石英砂岩峰林地貌。
现在从2个石柱中穿越，很快就要上山顶了。这个缆车的速度还是挺快的，差不多10分钟就到了。这个索道单独购买呢是65块钱单程，也就是说，如果你们不买那个3索E电梯的那个次票或者是无限次票的话，就可以单独买。反正就根据你们的计划来安排嘛。如果是总额超过这个通票的价格的话，那么你们就可以买通票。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指示牌，大还寨入口，全程呢一共是2.48公里绕一圈。这边的海拔呢平均是1100米，所以不是很高，而且玩起来很轻松，上面就是一个大环线。几乎呢都是平路的，等于走着一圈2.48公里呢，就相当于走了一圈巨大的凌空观景平台。因为它这一路上啊都是可以看到风景的，因为这边是张家界最早开发的景区嘛，所以它也是张家界旅游的发祥地。这样看这些石英砂岩的峰林，真的超级的壮观呀！这个猴子直接把蜜雪冰城的柠檬水给抢了，它都不怕酸的吗？直接把柠檬给吃了。其实我中午出发之前呢，这边还是雾蒙蒙的，但是到了景区居然都放晴了。这边一圈都是不同的观景台，随处都是猴子，而且它们挺凶的，所以你千万不要在这里吃东西。刚才有很多游客的食物都被他们给抢了，然后尽量呢不要带那种塑料袋，因为他们觉得塑料袋里面肯定是吃的，像背这种包呢就没问题。我身后那个游客他没有带包，就带了一个塑料袋，已经被抓了2、3次了，所以你们千万不要带塑料袋。你看这个风景真的是比天门山要好看很多，怪不得在外国人眼里这里是最有名的。张家界呢非常适合带老人和小孩过来玩，因为它任何一个景区呢都是有那种索道或者是景交车能把你直接带到山顶的，然后上了山顶也不用怎么爬山，走这个步道你一路上呢就不要眨眼了，因为你在每一个地方看到的景都是不一样的。这是一个小索桥，桥上风景不错啊，可以看到谷底，真的非常的神奇。它们一个一个的柱子非常的细，居然都不相连。它以前是不是一整块的山，然后因为受到了一些外力的作用，才形成了一个个的柱子。它有些栈道的部分呢，树太多了，然后把这些风景呢全给挡住了。剑指苍穹，你看这些峰林像不像一把把剑直指天空？因为它上面是非常尖的，跟刚才那些又不一样了。这一路上呢都是看石英砂岩的峰林地貌，但是它因为每个石头呢又不一样，然后我们就根据它的形状呢来给它起名，所以就有不同的名字。这边的海拔呢只有1000，所以玩下来呢还是有点热的。我发现张家界这边的山的海拔呢整体都不是很高，如果你去到什么黄山啊或者华山，山上就会凉快很多。那边海拔更高嘛，所以山上也会相对凉快一点。这边是御花园，这个御花园呢也是黄石寨景区里面比较好看的观景台了。这里是回音壁，所以说应该大声喊出来是有回声的。有人吗？哇，真的有回声哎！我来了！好多人都在这边喊。但是我不建议你们喊超过3个字，因为超过3个字就不清楚了，所有的声音都重叠在一起。这边呢可以步行下山，好像得花1到2小时。最后有一个六旗阁是可以上去观景的。六旗阁呢，它原来是一个森林防火的瞭望台，后来在1991年改造成了观景台了。最高是可以到第3层，来环视一圈。一览众山小的感觉。这个山叫做太子峰，它就在索道旁边，走了一圈差不多是1个半小时。现在坐索道下山，下山索道就我一个人坐，真的爽歪歪。我们现在返回大氧吧广场，要坐这个观光车。这个黄石在索道下站呢，还可以去往西门，你们千万不要坐错了。又回到了交叉口大氧吧广场，现在我们往右走到金边溪。金边溪是一个纯地下景点，不用爬山，它就是要沿着这条金边溪这条小溪来徒步。那么从大氧吧广场一直到水绕4门，全长7.5公里。这条溪就是金边溪了，但为什么没有水？干成这么一点点了。如果你徒步走完全程7.5公里了，那么是不用返回南门的，直接从水绕4门那边坐观光车到达东门出去，就是武陵源的城区。反之呢，你们从东门呢也是可以走金边溪到达南门的，这个就要根据你们自己的旅游计划了。夏天的时候呢，这边非常适合玩水，所以很多家长带小孩都过来玩水了。就是这个水呢，真的太少了，几乎都干掉了。金边溪呢就是沿着溪边走的，所以它全部是平路，非常的好走。
然后你再看上面都是石英砂岩的峰岭。如果说刚才去的黄石寨呢是从高处看峰岭，那么金边溪呢就是在地上看峰岭。这边同样有很多的猴子，他们超级爱抢那个蜜雪冰城的柠檬水。这边的水还稍微深一点，你看这些猴子，他们都在河边喝水。金边溪的这个四周都是树林，所以走起来呢也不会很晒，很凉快的。越往前走，好像水量越大了。这个金边溪它为什么叫金边溪呢？因为这个溪水它流经金边岩，金边岩呢是张家界森林公园里面的一个奇峰，高400米。走到这里豁然开朗呀！刚才那边树太多了。现在这里视野特别的开阔，你看这些峰林直指天空，在地上看和在高处看真的是完全不一样的感受。在高处看的时候觉得一个个特别的小，但是在地下看的时候呢，还是很大很大的。刚才说的金边岩出现了，就是这个山峰。它为什么叫金边岩呢？就是因为它的形状特别像一根长长的鞭子。在这个金边岩的左边呢，有一个石头，它非常的像山鹰，所以这两个石头组合在一起呢，又被称为神鹰护边。这边是86版《西游记》的一个取景地，感觉《西游记》在张家界的很多地方都取过景。其实我觉得徒步呢，对我来说，只要没有这种上下坡啊，10公里都是不成问题的。这个里面好像也可以坐轿子，刚才看到了有人抬轿子，但是呢，它比较贵，要500块钱，做完全程的话。但我觉得这个不是很划算，坐轿子，因为都是平路。这边有一口长寿泉，来看这个水怎么样？哇，好冰啊，就像在冰箱里冰过的。这个水应该是可以喝的，自带那种微微的甜味，特别的清爽。哇，这里真的好美啊！徒步金边溪就是一种享受，而且一点也不累。我们现在在这个位置，差不多是走了有一半了。到这个位置呢，有一个指示牌，因为它有岔路的，一个是往左边，然后一个是继续往前。你们一定要继续往前，因为继续往前才是到水绕4门的。从这边过去还有大概2.9公里。如果你们像我一样都走到这边了，那么还是继续往前吧，因为你往回走和往前走是一样的。这边有个景点叫做千里相会，看到这2个石头了没有？是不是非常像一对夫妻？左边呢是丈夫，右边是妻子，他们俩深情相望，千里相会，还是很形象的。这边有一条上山路呢，是通往袁家界的。袁家界呢，我准备明天去，所以说你们千万不要走错，因为这个金边溪徒步是完全不用爬山的，都是沿着溪水走。我发现了一个超绝的视角，把这个镜头往上，你看，这个四周全都是山峰，中间特别像一个五角星，还有最后的1.4公里。胜利就在眼前，全程的平路真的是毫不费力，轻松拿捏。算了一下，走了1个半小时，到了终点水绕4门。如果你们要是不徒步的话呢，就直接在这边玩水就可以了。这边是水绕4门广场，哇，这个广场的风景也是不错的，而且这边有很多的餐厅和小吃，比如说连德克士啊、蜜雪冰城、茶百道都有。现在呢，我就可以坐景区车到东门了。这边到东门大概还有12公里左右，没有座位了，只好站着。真的还蛮远的，站了20分钟，终于到了东门。今天就是南门进，东门出。东门呢是森林公园5个门当中最大的一个门，也叫做标志门。明天呢，我玩杨家界、袁家界和天子山，就要从东门进，也从东门出。从东门这边出去呢，就是武陵源的城区，距离武陵源的汽车站呢，也就只有1公里。那么森林公园的第1天呢，就到此结束了。本期视频就拍到这里，明天呢，继续跟我一起玩森林公园的其他景点。我们下期再见，拜拜。哇！就等着这一秒，是不是非常的壮观？我现在在张家界，张家界的核心景区呢，一定就是武陵源，也就是国家森林公园。我现在是在国家森林公园的东门，也就是武陵源标志门。这个门呢，是森林公园5个门当中人流量最多的，也是离武陵源城区最近的一个门。它离城区只有2公里。武陵源的门票呢是4天有效，但是这里其实至少玩2天就足够了。昨天呢，我从南门进玩了黄石寨，又徒步了金边溪，最后到了这个东门离开。那么今天呢，我就从东门进玩10里画廊、袁家界、杨家界、天子山，最后呢再从东门出。
你们按照我的这个线路玩呢，只需要购买一个50元的门票，含景区的车是227块钱，加上一个3所1梯的4次票238，一共是465块钱，可以包含这2天所有的行程和交通。当然，这个价格呢是不包含十里画廊小火车的。小火车你们可以选择乘坐或者是不乘坐都行。50元的标志门呢，就是一个非常好看的9层古代建筑。这边进景区检票呢有2个入口，一个是天子山，一个是百龙天梯，也就是袁家界。这个无非就是一个先后顺序。我推荐呢是先走百龙天梯，因为先去百龙天梯，也就是袁家界，它是上电梯，会更震撼一点。如果你们先去天子山的话，那么最后就是下电梯了。今天的客流量非常大呀，所以我们现在往十里画廊和袁家界景区，也就是百龙天梯的方向。我们去袁家界之前呢，先去这个十里画廊。我们从这边上车。本来昨天我从金边溪徒步完之后也是路过的，但是没有时间了，所以我就放在今天了。所以今天的任务非常的重。如果你们2天时间都安排的比较充分的话，十里画廊是可以安排在第1天金边溪的最后的。坐了12、3分钟的车，到了十里画廊。你们可以选择步行游览，也可以选择坐小火车。小火车的话，单程是38块钱。其实从十里画廊呢，是可以徒步到天子山上面的，或者是呢，你从天子山徒步走下来也可以。所以说，如果你们要上天子山，或者是准备从天子山下来的话呢，就可以只走单程。但如果一会儿你想上下山要坐索道的话呢，那么就只能是进来之后再出去，也就是走一个十里画廊的往返。所以我更推荐你们坐这个小火车，这样轻松一点。这个就是小火车了，好可爱呀！那每辆车的形状都是不一样的。这个火车上面是透明的，所以是可以看到风景的。然后如果你们要走路的话呢，就走旁边这条路。怎么现在火车突然停下来了？可能刚才前面的车没走，所以我们才临时停下来了。这个小火车的速度我感觉超级慢，不过这样正好可以欣赏沿途的风景。这个风呢叫做食指风，就是非常像一根手指。这个是采药老人，他非常的形象，就像一个老人呢背着药材。这个是三姐妹峰，三姊妹峰这边也是终点了。其实整个车程就不到15分钟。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三姊妹峰，真的是非常的形象啊。前面的是大姐，然后中间的是二姐，最后的是三妹。这个大姐呢像背着孩子，中间的二姐呢像抱着孩子，孩子在这里，然后三妹呢像怀了孕一样。因为今天计划打卡的景点非常的多，我怕后面来不及，所以我现在就准备坐小火车返回了。这个小火车呢往返是没有折扣的，就是76块钱2程。你们可以选最后一排的位置，因为后面是可以看到风景的。我们现在坐景区车呢，到下一个景点袁家界了，就是要坐那个百龙天梯上去，也可以说是森林公园最值得去的景点。到达了百龙天梯，你看上面这个电梯看到了没有？它就是百龙天梯，它是世界上最高的户外电梯，获得了吉尼斯纪录。这个电梯的高度呢是335米，其中运行的区间呢高达326米。上袁家界景区呢，你从百龙天梯这边只能是坐这个电梯上去。如果你想爬上去的话呢，你只能从其他的路上去。这个电梯如果你单独买的话是65块钱单程，它的运行时间一共是88秒，还是非常快的。从这边检票进去。这个电梯呢，应该是来张家界森林公园这边必做的一个项目。它这边有好几部电梯，1、2、3，而且上下2层的好像都有。一定要抢占好这个玻璃窗口的位置。这个电梯呢，一共只有88秒，所以你们要做好准备。其中在山体当中的是154米，有将近一半的时间，所以最后实际上可以看到风景的就是剩下的另外一半。很快我们就可以欣赏到外面的美景了。哇！就等着这一秒，是不是非常的壮观？可以说非常的快，一下就到山顶了。所以说你们要拍摄的话，一定要做好准备，不是往正前方拍，而是往正前方偏右的位置拍，因为正前方的左边呢有一个非常大的石头会挡住视线。
我刚刚在电梯上看的就是这一侧的风景。百龙天梯上来呢，就是袁家界景区。袁家界的核心景区呢是在迷魂台这边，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坐景区的观光车到达这个迷魂台。这边的海拔呢也就1074米。张家界这些山呢海拔都不是很高，也就大概在1000米左右的样子。我们就在这边坐观光车，这边还有个 KFC 呢。袁家界正好地处张家界国家森林公园的最中心。我们从这边进去呢，绕一圈，然后再从另外的地方出来，是不走回头路的。在迷魂台这边呢，就可以看到张家界的3000奇峰。这边的景观呢，其实和我昨天去的黄石寨非常的相近，但是袁家界我感觉要更大气一点。黄石寨的景观呢稍微次一点，但毕竟黄石寨是最先开发的嘛，这边是后来开发的。从这样俯视下去还是超级惊险的，底下深不见底的感觉。这里为什么叫迷魂台呢？因为游客呢游览至此，个个神魂痴迷，不知居何处，所以叫迷魂台。我昨天到黄石寨的时候呢，那边游客呢还没有这边多，我就心想，果然是9月份了。结果我今天到了袁家界这边之后，真的是傻眼了，人好多。因为袁家界呢，基本上每个人都会来，但是黄石寨不一定。袁家界这边呢，电影《阿凡达》在此地取过景，然后呢，86版的《西游记》呢也再次取过景。本来张家界在国外呢就非常的有名，是世界50大的景点之一，而《阿凡达》拍完之后呢就更有名了。这个叫小蛮腰，上面比较宽，然后中间的比较窄，是不是很像广州塔？像这些景观都是属于石英砂岩风林地貌，也是张家界特有的地貌。我们现在到了《阿凡达》电影里的悬浮山。悬浮山的原名呢叫做南天一柱，或者是乾坤柱。这个悬浮山呢海拔是1074米，整体的山的高度呢是150米。它屹立于张家界，有顶天立地之势，所以叫做乾坤柱。其实从这个照片的角度看是最好的，你看它底下非常的细长，就像悬浮在天空中一样。然后我问了景区的人说要在桥这边看是最佳视野，果然站在桥上看视野是最好的，可以看到整个的山。袁家界最有名的景点就是这个天下第一桥，它也是张家界的10景之一。其实这2座山呢本来是一体的，但是因为时间的推移呢，上面和下面的石头呢都因为风吹日晒啊、雨淋等等脱落了，但只有中间这个桥身部分得以保留，就形成了一座天然石桥，是不是非常的神奇？看这个景点呢，我们要先在远处看一下这个桥身，然后呢我们再走上这个桥。这个桥真的是蛮厉害的，这么多年居然都不倒。然后你看底下的石头呢，全部都没有了，风化掉了。这个桥呢高350米，宽50米。现在来走一走这座桥，这个桥上都是红绳。我现在已经身处桥上啦。这个桥这样看起来呢，其实很短。看完天下第一桥就可以出来坐观光车了。现在准备前往下一个景区杨家界。从天下第一桥出来这个停车场就可以直接坐车到杨家界。杨家界呢是张家界景区当中最晚开发的一个，这边也是有索道的，乘坐杨家界索道下去就是景区的西大门。如果你们住在西门的话呢，就可以从杨家界索道上山。西门一般都是比较高端的民宿聚集地了。杨家界的景区呢，山上山下都没什么，都是在路上，所以你们要是玩杨家界的话呢，我建议你们徒步下山，然后再坐索道上来。今天呢走的景区比较多，我就不徒步下山了。但是呢，你们可以到杨家界的索道上站附近有一个天然长城看一看。这个便是索道站，天然长城呢在它的右手边。我们到了天然长城观景台。其实这个天然长城呢，它还是石英砂岩风林。其实如果你们从那个角度看的话，它就是一个一个的风林是分开的，但是从我们这个角度看的话呢，它就像一面墙一样，然后又因为参差不齐嘛，所以就被称为天然长城。然后在天然长城的下面呢，还有一个乌龙寨，在很久之前是土匪窝。所以你们知道为什么景区门票是4天有效了吧？因为真的太多小景点了，慢慢玩的话确实是需要3、4天的样子。但是基本上呢，2天呢就可以把精华景点给玩完。如果你们要不去刚才的那个天然长城呢，就直接在这边下车的时候呢，就换乘去天子山的观光车，从杨家界车站过去有10几公里的。现在到了3岔口，你们不要在这里下车。如果你们要去北门的话，在这边下车换乘。
但是基本上很少有人会从北门走，因为北门呢它是没有班车过去的，北门那边只适合自驾。坐了将近半个小时，我都睡了一觉。天子山景区呢又叫做贺龙公园，这也是我们今天去的最后一个景点了。这里的天子呢，就是土家族领袖的意思，也就是土皇帝。天子山这边呢，同时是张家界最高的山了，它的海拔有1200多。贺龙公园里面当然有贺龙元帅的雕像。那么贺龙呢，就是中国人民解放军的创始人。他这个雕像的全身是不是特别像张家界的石英砂岩风铃？因为它也是根据这个思路来设计的。它这边有好几个观景台，但是看的风景呢都是同一片，只是角度不一样。这里看的枫林景观呢，因为这些枫林呢正处于演化的壮年期，所以这里素有枫林之王的美称。推荐你们到这个云青岩观景台来，因为这边的视野最开阔。他们这边还有无人机的航拍服务，98块钱一次。你发现这些枫林有没有都很尖很尖，上面窄然后下面宽。天子山这边还有一个天子阁，就是这个房子，你们要从这边然后大概要走500-600米过去，从那边呢也是可以欣赏到这片枫林，但看到的枫林景观呢都是在这一侧的，其实都是一样的。这里还有贺龙元帅的墓，因为贺龙元帅就葬在这里。我现在又热又渴，我不准备去那个天子阁了。我个人感觉今天的精华呢还是在袁家界。我现在是在贺龙公园，然后要坐这个观光车到索道上站，然后再坐天子山索道下去，再换观光车从东门出。感觉下午这个点呢下山没什么人。索道坐了12分钟，现在换景区车。又回来了东门这里了。那么经过这2期的视频呢，相信你们一定会玩森林公园了吧？到底该怎么安排，你们可以仔细研究一下。如果只有1到2天的时间，就可以参考我的这个线路，因为我其实每天的这个线路呢，都只走大概5到6小时就结束了。所以如果你把它凑在1天，然后中间缩减几个景点，也是完全 OK 的。或者说像我一样就玩2天。那么如果你们有更多的时间，可以把脚步放慢下来，或者是再多去几个小景点。那么本期视频呢就拍到这里，我是杨洋，记得要关注我，我们下期再见，拜拜。